做会馆不会辛苦，因为只是帮忙打扫啊，我们平时在家里都会做的一些家务事，然后同时我们可以帮请别人做家务，也是一个很好的事情。每当我去雇主的家的时候，他们都会很亲切地迎接我。我做灰姑娘这份工作，我感触最深的是我感受到不同人的给予的温暖，比如说顾客给予那些问候啊等等，我问你一下你累不累啊，你吃饱吗等等这样子。现在我们灰姑娘系统已经有很像完整的雇主的资料，比如都会跟他们索取 IC 之类的，确保这个顾客跟灰姑娘的保障安全。公司有了这个保障过后，让灰姑娘可以更放心去做他们的工作。做灰姑娘这份工作是比较有弹性的，在时间上你可以自己安排你的时间，根据你的时间去安排你的工作。我会推荐给我亲朋好友，因为灰姑娘这份工作是非常适合一些家庭主妇还有上班族的人，来可以抽一些时间来做一些 part time， 然后可以赚取一些外快。我非常非常鼓励大家加入我们灰姑娘，因为这份工作时间又自由又可以赚到钱，而且又安全了，为什么大家不要去尝试呢？